你可来了，你家有这种单人沙发椅吗？听完下面这个故事，你可能再也不敢坐上去了。今天咱们要讲的是日本推理小说之父江户川乱步的猎奇短篇小说《人间椅子》。这个故事先后3次被翻拍成电影搬上银幕，变态界的奇葩伊藤润二还把它改编成了恐怖漫画，给很多单纯幼小的心灵留下了巨大阴影。以防你没看过原著，今天就跟着猫猪一起来感受一下它到底有多变态。每天早上送丈夫上班走后，佳子就会把自己关进书房，开始小说创作。作为一位美女作家，她近来名气暴涨，光芒甚至盖过了官居高位的丈夫。几乎每天她都会收到仰慕者的来信，开始工作前她惯例要浏览一下这些信件。可今天一个厚厚的信封引起了她的注意，来信内容写在一沓装订好的稿纸上，但没有署名。对方首先表达了对冒昧来信的歉意，接着却吊起了胃口。我下面要说的内容恐怕会吓到夫人，我必须向您坦白自己犯下的世所罕见的罪行。这几个月来，我从人世间隐形遁迹，一直过着恶魔般的生活。当然，这广大的世界上没有一个人知道我所做的事。如果没有意外，或许我永远不会再返回人世。一股莫名的不安袭上心头，但好奇心让佳子不由自主地继续看下去。来信人自称是个家具工匠，他长相丑陋，生活贫穷，唯一值得骄傲的是擅长制作各式各样的椅子。他做出来的椅子无论多挑剔的客户都会满意，因此经常能拿到要求苛刻的高级订单。制作椅子对他来说就像艺术创作，倾注了大量的心血，而每完成一把椅子，他都会自己先坐上去，感受一下是否舒适，同时想象着之后坐在上面的会是怎样的绅士和淑女，以及摆放这把椅子的房间会有多么的豪华。这种虚幻的妄想不断膨胀，仿佛他自己也变成了风流倜傥的贵公子，坐在椅子上和美女调情。但是幻想越美，醒来后的现实就越残酷。就这样，每送走一把椅子，他就会产生无尽的空虚感。终于他不堪忍受，甚至想到了一死了之。可就在这时，一份订单让他的想法发生了可怕的转变。一家外国人开的饭店要定制一批大号的皮革手扶椅，经过废寝忘食的制作，椅子终于完成了。他照例坐上去，陷入了幻想。可这一次他的脑中冒出了一个荒唐、恐怖却难以抗拒的念头。他不想与凝结了自己心血的椅子分开，可能的话，他情愿跟着椅子去任何地方。这是相当大的扶手椅，椅座以下部分用皮革一直包裹到接近地面的程度，靠背和扶手也非常厚实，即使里面藏进一个人，从外面也完全看不出来。我对此进行了一些改造，使椅座下面能伸进腿部，靠背里面能伸进头部和身躯。只要照着椅子的形状坐进去，人便能潜藏在其中的空隙里。按照这个想法，他对其中一把椅子进行了改造。为了在椅子里面能够呼吸和听见外面的声响，我在皮革一角留出不易被人察觉的空隙，在靠背里面的头部位置旁安上了一个可以放置东西的小储物架。我放上了水壶和压缩面包，为了某种用途还装进去了一个大橡皮袋。除此之外，还动了许多脑筋，达到了只要有粮食，哪怕在里面待上2-3天也没有问题的程度。可以说，这把椅子变成了一间单人房间。完成这一切后，他脱的只剩一件衬衫，钻进了椅子。这种感觉奇妙极了，眼前一片漆黑，很憋闷，仿佛进了坟墓。他如同穿上了一件隐身衣，从这世间消失了。很快，这批椅子被运送到了饭店，他藏身的椅子被放在了宾客休息室。白天这里有各种各样的人出入，而到了夜深人静，他会悄悄溜出椅子进行偷窃。他就像一只巨大的寄居蟹，享受着肆意横行的快乐。但很快他发现了比盗窃快乐20倍的事。有一次，一个壮硕的外国男人一屁股坐在了椅子上，隔着一层薄薄的皮革，我的大腿和那个男人敦实而硕大的臀部紧紧贴在一起，甚至能感受到皮肤的温度。他宽阔的肩膀正靠在我的胸脯上，
沉重的双臂透过皮革扶手与我的胳膊重叠着，然后他好像抽起了雪茄，男性的丰富香气透过皮革间隙飘了进来。他吓得冷汗直冒，在黑暗中拼命蜷缩着身子，生怕自己的存在被人发现。从那开始，不断有各种各样的人在他身上坐下又离开，但没有一个人发现屁股下柔软的坐垫其实是人的大腿。很快，最初的惊慌消退，他开始试着舒展身体，通过触感去感受每个人的不同。他们不过是由说话声、鼻息、脚步声、衣物窸窣声以及几个浑圆而富有弹性的肉块构成的。有些人胖嘟嘟的，犹如腐烂的鱼肉；与之相反，有些人瘦骨嶙峋，就像是骸骨。在这蚁中世界，美丑完全被排除在外，这里只有赤裸的肉体、嗓音和气味。第一个坐上椅子的女性是个外国少女，女孩一边快乐地唱着歌，一边跟随节奏扭动着柔软的身体。因为又丑又穷，她甚至没有和女人大胆对视过。可现在，一个素昧平生的青春异性正在和她同处一室，并完全放心地把所有重量都倚靠在了她的身上。我们的肌肤只隔着一层薄薄的皮革，紧密贴合着，我几乎能感觉到她的体温。我在椅子里甚至能够紧紧拥抱她，还能从皮革后面亲吻她丰腴的后脖颈。无论想做什么动作，我都可以随心所欲。食髓知味，他开始沉迷于这种另类的快乐，甚至把椅子当成了永久的定居所。由于大部分时间都要蜷曲在狭小的空间里，夜晚出来活动的时候，他浑身发麻，无法站直，只能在阴暗中扭曲地爬行。但他宁愿承受这样的痛苦，也不愿放弃和各种异性肉体相贴的机会。除了普通顾客，休息室偶尔也会招待一些贵宾，比如欧洲某强国的大使和世界著名的舞蹈家。他在触碰这些肉体时，竟冒出了更加大胆的想法，比如突然从椅背里刺出一把尖刀，这必定会引起巨大骚乱，甚至对国际政治产生影响。而如此的壮举，他一伸手就能轻而易举地完成。不过没等他真正付诸行动，命运又发生了变化。几个月后，这家饭店被原经营者转卖，变成了大众旅馆，豪华家具也被拍卖处理。他藏身的这把椅子被一位官员买回家，放在了书房里。让他惊喜的是，经常使用这把椅子的不是男主人，而是年轻漂亮的夫人。之后的1个月里，他经常和夫人共处一室，除了吃饭睡觉，那具柔软的身体总是坐在他身上，因为夫人正在埋头写一本书。这是他接触的第一个日本女人，他觉得自己找到了真正的爱情，因为他对这位夫人产生了前所未有的欲求。他开始不甘心只是躲在黑暗中，他想让夫人知道他的存在。所以我至少尽力让夫人觉得坐在这把椅子上会舒适无比，从而爱上这把椅子。身为艺术家，想必夫人具有比常人更为细腻的感知能力。如果她从我这把椅子上感觉到了生命，如果她不把椅子当成一件物品，而视为一个活物来喜爱，只要能够这样，我就别无他求了。每次她将身子投向我时，我总是尽量轻柔地接住。当她疲倦的时候，我会神不知鬼不觉地悄悄挪动膝盖来调整她的身体姿态。要是她迷迷糊糊地打起盹来，我便轻微地晃动双膝，充当摇篮的作用。但是爱欲之火一旦燃烧，只会愈演愈烈。终于有一天，他产生了走火入魔的想法。无论如何，他要看一眼心上人，和他当面说说话。于是他趁着深夜溜出房子，写下了这封信。如果夫人同意和他见面，就把手帕放在窗边的盆栽上。他正在周围徘徊，只要看到信号，就会装成普通访客来按响门铃。读完信，佳子吓得逃离了书房。他不敢去检查那把椅子，因为他害怕真的在里面发现有人待过的痕迹。就在他精神快要崩溃的时候，又一封信送上了门。同样的字迹，来信人却说自己是佳子的书迷。刚刚那一切都是他创作的小说手稿，特地送来请佳子过目。暂定的题目就叫做
人间椅子。这个故事是个开放式结尾，椅子里到底有没有人呢？最终也没有交代。你们觉得呢？我觉得很有可能有人，因为信中对躲在椅子里的感受描写的极其细致，如果不是想象力超群，那就是真的亲身体验过。不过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通过信中的描述，我们可以看出写信人对家子的家庭情况、室内布局以及生活习惯都了如指掌，而且2封信前后脚送到时间卡的是刚刚好，这说明真的有人在时时监视着他。有变态，但不在椅子里，这不是更吓人吗？高能彩蛋。伊藤润二在漫画《人间椅子》中为这个故事创作了一个特别变态的后续。来信事件后没多久，官员丈夫离奇死亡，女作家也失踪了。真相是木匠躲在椅子中用尖刀刺杀了官员丈夫，而家子则钻进了椅子，和他一起在黑暗中度过了后半生。他们繁育了后代，一代一代都是制椅工匠，不断重复着人间椅子的恐怖故事。这本小说集收录了江户川乱步的8篇猎奇故事，人间椅子和阴兽这2篇我已经讲过了，你们还想听哪一篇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关注猫猪听奇闻怪谈，读经典好书，下期夜读见。